这大概就是国货和国人双向奔赴吧。根据九派新闻的报道，近日杰如直播间因为输错价格或致亏损千万，不少网友心疼表示不能够把良心国货给薅秃了，并且果断取消10元6箱的订单，不要任何的赔偿。对此杰如官方专门写信表达感谢，诚意直接拉满。他们不仅邀请取消订单的顾客成为荣誉杰如人，参加杰如45周年庆典，并且赠送一家三口广州长隆2天1晚和广州塔的门票，还能够终身享受员工的内购政策。王炸来了，如果你愿意或者需要，您本人、您的直系亲属或者您的孩子还可以来杰如实习或者工作。不少网友调侃，没薅到羊毛的我真是没感觉，但是看到实习和工作岗位我双眼赤红。你知道实习和工作岗位对于秋招找工作的大学生有多大的诱惑吗？爱出者爱返，福往者福来，你对我有情有义，我还你感恩图报，这不就是当代版的投桃报李吗？不得不说杰如这一波的危机应对之道值得点赞，好感拉满。所以说诚信待客就是最好的营销。